一招，你好，你太接地气了，下面打赤脚，上面我也接地气啊，啊，我也接地气，两边夸我。今天送小宝贝去学校，我买带点的菜回来了。今天李总也过来看一下我母亲，上次我们不是拍了一期视频吗？我母亲咳嗽反复的，还有一点没好嘛，所以李总看他的视频，今天要过来看一下我母亲，所以说我也买了一点菜招待一下李总。等一下李总就过来了，嗯，我买了什么菜回来了？买了鱼，大头鱼。好好，赶紧拿过去，我把这个卫生搞一下。嗯，李总，李总，欢迎，啊，好。好啊，你好，你好，二哥，哎，你走，你好，你太接地气了，下面打赤脚，上面我也接地气啊，我也接地气，两边夸我呢。我说你看老公，你看下面打赤脚，上面穿棉袄，但是的，跟我第一次见面也这样的，也是这样的啊，好好打造一下，对，上去，大哥，大哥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还记得吗，小吗？哎，知道，知道，啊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哥。你好，你你你，大哥，来，哎呦，这鞋质量非常好，你看呢，就是那个叫什么？就那个酒房嘛，酒房健步鞋嘛，夏天穿的哦，夏天，哎，夏天穿刚刚好，现在的时候穿的，来，大哥那个，不用拿牛奶，我有时候过来就过来，不用买东西，不用，不用带东西，这个拿上去你走，都是不要拿，拿给你儿子，还有你老妈吃，老妈不是身体。哎呀，有，家里有，他们都说了那么多，还没喝掉。还有啊，这都装满了。不好意思哈，还有，茶叶现在比较小哈，就拿了一点。我怎么拿这么多啊？这种啊，这种面哈，像那个北合作的面，这个面特别好。哦，拿这么多啊？你看拿这么多，我说过来就过来，过来就可以了。你空着手过来就更高兴。说不要，我又提进去了。提进去拿一个。今年第二次啊？哪有？卫生搞不好，一两天就一两天，用阑尾原始又一样的，天天搞卫生都累死了。是啊是啊，所以说靠山靠得近，土隔得近就是泥土多就多。阑尾原始。是，倒一下就是很脏。住别墅是这样的哈。是啊。看泥土看得到。阿姨好。坐一下，我倒茶。看一下那个装的东西。他喉咙有点哑。喝嗓子哑了，说不出话。那就有点哑。他吃那种中药就是。今天都还好一点了。是。早两天说话都说不出来。早两天更加一点都说不出来。开始。哎，吃中药就这两天，今天好一多，好一点了。啊，来坐。又上了。坐。那，现在没开火。啊，是啊。好啊，来坐，啊，一起坐啊。来坐啊。他是不会嫁给他，对我好也不会嫁给他，是吧？要，你不是男的，过两天嫁，对吧？过两天嫁给他哦。嫁给谁啊？叫我嫁给他哦。哎呀，对呀，他嗯，你坐，我坐这里，我坐这里。谢谢。大家都在一起好吗？我坐在这里哦，天天我就我一个人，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不是挺好的吗？挺好的，太安静了。哎，有。是吧？前不交村，后不交店的。是个街上嘛，又大老远。哎呀，感谢李总过来看我母亲。大哥，你不是考到了驾照吗？考到驾照还准备去考？还没去考。对呀，我本来是在浙江那边报了名，然后又去退掉了。啊，采完茶来给你当司机。当司机啊？当司机有什么用？我出去外面弄嘛。现在二嫂应该不敢出去了。我哪里不去的？我去的。去的。去。我跟你讲，心情好啥都好，是不是？对，你整天你不舒服，你越坐在家里越老是感觉不舒服。去外面玩一下就感觉就忘记了。心态好一点，保存一下，不要这么多的甜。他们可不是。我是说去做点自己吃嘛，做点口粮嘛。这家伙就想着种田，他说把他家的田荒废了，他说荒在那里长草了。
也做给自己吃不，免得去买。对，自己吃要那个好，不是，主要是有机啊，自己吃的吃的对身体好，哎，不打药，来来来，对自己好，对身体好。谢谢谢谢。这个无忧，这个看你吃不吃的就有点苦，有点凉，所以我有点不敢播。就好嘛，有一点苦，但是我看李总播的，我吃一点看看，不要浪费。把外面那这皮剥掉，但是这个吃效果，哎，这个吃的好，比那个橘子吃的好。嗯，这个是你们湖南的？不是，在我们镇上买的。这个服务业好像每个地方都有吧？没看到红玲姐，没看到。坐啊，那坐坐坐，那啊，哇，我这茶叶真香。嗯，你这茶叶真香。男的又来了，哎，你闻，是香啊，是香。我已经成职业病了，我到哪里，他都要闻一闻。你再给我加茶哈，我已经成了。喝茶之前先闻一下哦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香，那个是什么香，那个是，就是说每个品种的香味不一样的。这是什么茶？这是绿茶，是什么茶？这是白茶，白茶，白茶。你看白，你看这么黄黄的，它就是白茶。哦，白花度，绿茶它是墨绿。这是你怎么拿过来的？我们厂里都断茶了，我都好几天都没喝茶，都是白开水。断茶啦，茶叶茶还有断茶。马上茶就出来了嘛，马上的那个太贵了，当老货，以前的已经和没有了。对，去年。但是我去你总，你那里去帮你采茶去。不要采茶，帮我卖茶去。帮你卖茶。可以的。玻璃房给你们附近两座，最好的接招待。我说去帮你采茶，我怕卖不好哎。我介绍这个卖茶，这个采茶的阿姨可以了。你只能卖茶，阿姨不要忙了。可以的，你本来身体就不好。他这两天好一点了，这两天好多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不要忙。他减了一个星期的药。走。哎，吃了两三天，吃了三天、三四天的药了。二哥，二哥，去跟我卖茶去，可不可以？卖茶，我口才不好哎，不会卖。我给你采茶还是会采的。阿姨，今天好多了一点吗？听声音听得说出来，那中药还苦，他不吃糖就会吐。我刚刚喝了那个中药，苦的难受就要喝那个吃一点糖，没办法啊。是那个医生说了。对呀，他说我想做事做不了。对对对。这那个我讲的不好听，我的那个早脚现在去不了了。吃它就会咳嗽，是，咳得好难过啊。那少入药啊。我去年不是搞装修嘛，搞这么长的时候。我看到了。我都经常先到那个里面坐嘛。天天两桌，外面一桌，里面一桌。哎，是啊，我说我自己讲自己不是个垃圾人。对，那我们是看在眼里的，没错。反正你培养的儿子这么优秀，他弄的一手好菜，弄他去做。啊，小沈现在也不能做，他是国宝级别的。是，真的。所以，你也少做一点，真的。所以让二哥多做一点哈。你现在是不能做，因为那种油烟嘛哈，是吧哈？不要说我们阿姨了，有时候我啊，这个有点鼻炎哈，就是哪个哈，做一下那个辣椒，特别辣的，我就啊起。那油烟味嘛，然后烧的又烧火，烧火又有烟。讲到了话也出去透气。是对。那个医生说了，他说你少讲点话，我说我有时候又想讲话呢，不然的话憋得难受哦。是想讲话。有时候想话上那么讲多了就透气不赢。对的。反正现在你看能看到二哥这样，也是你也是打心眼里幸福哈，对吧哈？特别是现在说我们小沈也好，你看，还不是打扮你怎么？没有，会说吗？没有，还有爸爸生的，还有妈妈，还有阿姨那个用心良苦哈，真的哈，你也好，你嘴巴又会说，是不是？是哦，小家就跟昨天一样哈，当时我们去的时候，我们在外面吓死了，你爸爸不让我们进门，怕是什么什么了？妈妈，妈妈不是你说来的，是不是？对的。我看了你的视频呢，主要就是说还是就是说缘分到了，也缘分也到了啊，对，有缘分了，那意思。